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子瑜，欢迎大家收看6月份开箱日记。目前是在剧组里，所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在剧组中都会用到哪些东西。第一个推荐呢，就是来自一平线8号的行李箱，你看是不是特别像一个工具箱？但我觉得更神奇的是在它的里面，你看，我现在来打开它。那这个箱子这样整个设计呢，就是非常方便我们平时出行的时候带些贵重的一些电子产品，比如说相机啊，比如说电脑啊，比如说各种一些电子的产品啊，因为它的壳子能很好的保护自己的一些贵重物品。因为我是一个资深的游戏爱好者，其实熟知我的大家都知道，其实我平时出差的时候稍微日程久一点，我都会把我自己的电脑带着，就这样一个箱子就会专门用来放我的电脑，乱七八糟的一切东西，在这个地方，我觉得它肯定能保护我的电脑万无一失。第二样呢是 Rose Only 的一个香薰，这一打开这个扑面的香味儿，拿出来之后是个小熊抱着一束玫瑰花，非常的浪漫，还有一个小蝴蝶结，蓝色的。OK，我觉得它就是放在那儿也不需要点，然后也不需要去管它，它自然就会散香，没什么对香的研究，反正它真的挺香的。我会放到房间的，因为我觉得每天在拍戏的时候，在外面风吹日晒也好，在棚里头吃啥，然后各种风吹点啥，回去之后一进门，你如果闻到的就是那个房间里头潮潮的，然后就是那种黏黏的感觉，你会觉得好苦啊，这个日子什么时候到头？但相反，一进门之后闻到的香味，就觉得还不赖嘛，我觉得还可以再坚持一天。说到了戴哥的防晒礼盒啊，说到防晒，我觉得防晒不管对于演员来说，或者说大家平时所有人来说，其实防晒都是护肤的一个必要的过程。不管你在夏天也好，冬天也好，它能让你免受紫外线的毒害，不想变那么黑，涂防晒一定要涂防晒。因为如果不涂防晒的话，可能不只是变黑这么简单的一个损伤，一共是3管啊，每一管防晒呢都代表着不同的功效，它分别是清润型、耐水性，还有疏润性。对，防晒功能性、功能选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。当然，期待我在拍戏的过程中把这3管防晒都用完吧。还有语速的礼盒，它是一个手提包的一个造型啊。当能看到第一个呢是语速的一个精粹水，我们就是洗完脸的第一步水，接下来是它的洁面乳、洗面奶。然后这个就是那个特别火的那个大灯泡，大家都知道吧？就是祛痘的那个大灯泡，祛痘面膜。因为我之前有购买过他们家的一个祛痘精华，那会儿脸上也经常冒痘痘。因为你要是拍戏的话，你肯定要保证自己的状态，脸上不长痘或者是少长痘也是非常必要的，拯救我的痘。然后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，是它的这个礼盒的包装，它更像是一个化妆包，因为它里面内置了一个镜子，不你把那些补妆的东西啊，各种各样的东西放进去之后，就给它放到开封箱里头拎着就 OK，然后需要补妆的时候打开。来自多特贝斯的辅酶 Q10，还有钙片，有维生素 T2 加 D3的一个钙片。辅酶 Q10我觉得是不必介绍了，就是心脏啊，维护心脏、保护心脏的一个保健品。然后钙片呢，就是让自己身体不要那么钙，然后补充维生素，对身体是好的。我个人的习惯呢是餐后吃，就是每天的中午饭之后吃，因为我这个拍戏啊啥的，真的很经常熬夜。你可能不知不觉忙很晚之后，会发现呀忘吃了，晚上睡觉之前吃吧，就感觉好像就在吃第2天的量，所以还是饭后吃，保护好自己的身体。也不是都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好像对耳机这个东西它就有一个很强烈的诅咒。我是派一个戏斗一个耳机。但是也感谢贝斯这次给我一副头戴式的耳机，现在来打开它。因为其实刚刚我打开偷看过，然后还试戴了一下，其实它上面这一块有2个保护膜，我就已经摘掉了，现在戴一下。对于我一个资深的音乐爱好者而言，一副好的耳机是必备的，非常珍惜这副耳机，争取在下次拍戏的时候绝对不能丢。好，下一个也是今天的最后一栏，创想空间香氛。好，又是一个香氛，我觉得更吸引我的是它的一个造型，我觉得它真的很像一个就那种小音响的感觉。然后它后面有3胶，充了电之后粘在墙上，它可以插上这种香薰棒，然后进行一个散香的一个作用。然后它的小香薰叶子在这里，现在闻一下这个香薰，耶！打开之后映入眼帘的香格里拉，你们帮我闻一下是用木质香。这个呢，我就打算回家之后好好用一下。好的，我们这个月的开箱分享就要到此结束了。预祝大家在这个夏天玩得开心，因为6月份大家也要注意防晒防暑，
千万不要让自己晒晕过去。祝所有刚刚高考结束的学子们，好好享受这个假期吧。你会发现，还是也要努力学习的哦，不是上大学就可以玩的哦。下次再见。